时间给我下的毒药，或许也正在给我解药。时光淹没的记忆交还给了岁月，季节遗忘的故事预知给了流年。无论记忆中的故事还是故事里的记忆，留在纸上的早已泛黄的模糊不清，存放心底的只剩那一抹情不知何起，一往而深的抽象。您的关注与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图片来源自网络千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